做得更好，过得更好。亲爱的乡亲朋友，大家好，我是婉婉哦，欢迎你收看《台南向前行》。台南向前行这个节目是由咱台南市政府制作，最主要目的是要让咱的乡亲朋友大家对着咱台南市政府各局处的业务做一个了解，同时嘛要来甲咱的乡亲朋友来报告咱台南市政府上新的资讯甲活动。今仔咱的主题是要来介绍吼咱2020的这个南瀛国际民俗艺术节，另外还有咱这个国庆烟火伫咱台南。那么这要一开始，咱先来看这个影片，听看市长要甲咱讲什么。这22年来，从过去台南县到现在县市合并的10年来，南瀛国际民俗艺术节已经办了非常多让人引人入胜，而且让许多市民朋友们非常怀念的一个表演场。那今年由于因应的疫情，许多国际的艺人跟表演团队，他们没有办法来台湾表演，所以我们今年南瀛国际民俗艺术节将变成这个国内版，邀集许多其他各县市其他的表演团体来台南。其实这段时间以来，不管是台南艺术节，不管是艺术禁区，接下来接棒的这个南瀛国际民俗艺术节，事实上都让市民朋友们的艺文生活，而且精神生活上可以更充实，可以看到更多许多疗愈人心的表演，可以看到更多许多艺术上或是表演上非常这个高端的这个职人。我觉得其实这点对民众朋友们还有市民朋友们对于艺术境界的这个修为能够有更好的这个了解，而且我相信台南市是文化古都，市民朋友们对于艺文的要求都非常高，所以我相信我们将来也会持续努力的，在有更多在台南这么大的幅员的各个角落办许多让民众非常开心看到的，不管是音乐，不管是美术，不管是表演，不管是街头，甚至其他的这个展演的这个方式，可以丰富市民的精神生活。那么讲到这2020的这个南瀛国际艺术节这个活动呢，在咱台南市呢已经是办今年算第11档啦那么咱办的这个经验非常的丰富我在想，咱的乡亲朋友，你唔知有感觉到每一档来到差不多10月份的时候，咱就会看到足侪外国人他们穿着不同的这个族群的这个表演的衣服伫咱台南市的这个街道踅来踅去在那边我们都可以看到很多友邦的这个国家啦那么在这当中呢，因拢来参加到咱台南市，其实这是算讲还未合并升格进前伫台南国家时阵都已经有举办所以伊叫做南瀛国际民俗艺术节啦那么咱这个活动呢，经过这么侪档当然是愈办愈精彩内容愈来愈丰富那么在这个节目当中咱要来邀请今天贵宾甲咱的乡亲朋友来做一个这个介绍。那么咱讲到另外一个活动就是咱今年10月份的这个重头戏就是咱的这个国庆烟火那么这应该是咱第一届国庆烟火伫咱台南伫咱台南的这个渔光岛要来举行那么我想咱的乡亲朋友甲万万小祥我们都很期待这个烟火在咱台南市这样盛大来举行我在想不只是咱会当看到真水的这个烟火，而且会当去带动咱台南市的这个观光甲咱的经济。那么在今天节目当中，咱邀请到咱台南市文化局局长叶泽山局长来跟咱乡亲朋友来介绍咱今天这两个活动。局长你好。主持人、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是，那么讲到这南瀛国际艺术节我在想第11档啦对着局长来讲应该是从头至尾都是你。不是是，可是也是这个很资深的啦因为前面就差不多你从头就开始有参与到这个民俗艺术节。那么讲到这个南瀛国际民俗艺术节然后基本在当中呢我们的内容一定是越来越丰富是不是？给咱的乡亲朋友来介绍一下2020年今年我们这个南瀛国际民俗艺术节来的一个重头的这个内容是。南瀛国际民俗艺术节已经有办20几档的历史因为伊是2年一次的活动啦所以今年应该是第11届
第11届。今年本来已经有足侪国外团队已经拢要来参加，不过因为拄这个全世界这个疫情，所以足侪国外团队但无法度来参与啦吼。不过因为黄市长感觉讲这个活动非常有意义，因为不管是讲国外无共款族群因的这个传统民俗、舞蹈也好、音乐也好，拢会từ全世界来到咱台南这个所在来展现予咱的民众来欣赏。所以足侪民众对南瀛国际民俗艺术节其实是非常非常的了解，非常的支持。因为今年拄疫情无法度。不过，因为咱台湾嘛有足侪非常好的传统民俗的物件，其实嘛会当互外国人，甚至讲咱台湾的民众来欣赏。相对咱台湾的疫情控制真好，所以黄市长有讲，安尼无咱以咱台湾的这个传统民俗，不管是舞蹈、音乐，是杂技等等，咱来做一个表演，互咱台南市。甚至是台湾遮爱好民俗的民众，大家会当以你这个时间，嘛会当来台南来欣赏咱今年非常特殊的南瀛国际民俗艺术节，叫台湾演艺。总共有4天的活动，内容非常精彩，会当互咱的民众大家共同来欣赏，较袂互大家感觉讲本来有国际民俗艺术节打无去，互大家感觉真没落。所以我想黄市长这种想法应该是。对咱的城市、对咱民俗的推广是非常好的一种做法。那么，所以咱这个南瀛国际民俗艺术节是着重伫咱台湾的部分啦，都是咱家己本土的这个表演哦。这4天来这当然我们要展现的也是都不一样的内容，是不是？局长跟咱分享一下。是咱这个是利用连续假日10月1号到10月4号，总共有4天。咱台湾非常精彩这传统艺术表演。拢邀请来，所以第1天叫传艺之夜。传艺之夜，咱今年也是特别邀请台湾越剧团。台湾越剧团也是金钟奖、台新奖这个得主。所以是台湾非常有代表性的一个表演艺术团体。那台湾越剧团伊的历史也非常悠久。伊这届伊用跳钟馗的方式来开场。跳钟馗就是啥？要是厨艺，而是搭配我们今年的疫情，希望讲。透过因的开场的表演，让后续整个台湾的疫情能够平顺下来。另外，咱都搭配了一个武林剧团。那武林剧团是咱台湾常常出国去表演的一个团体，尤其要宣慰桥牌的时阵，拢会邀请这个武林剧团去表演。那武林剧团伊是用武道唱扯铃，扯铃是咱一种非常传统民俗的这个活动。所以用这个扯铃的方式，搭配舞蹈，搭配现代的这些科技的方式，去做一个生命之光的演出，所以非常精彩。这场我要咱的观众朋友来讲一下，就是讲，咱伫剧场看因的表演一场凊彩拢是500块、800块起跳，甚至拢2000块、3000块安尼。这次咱的南瀛绿地水来演出完全是免费的，然后，所以我讲这个机会非常的难得。所以10月1号是咱的传艺之夜，10月2号是咱的原住民之夜，原民之夜。原住民是咱台湾的原住民，他们的舞蹈音乐，人家都说他们是天生的歌唱家跟舞蹈家。所以咱这次邀请到这个原住民内底非常。有这个表演才华，在3大歌后包括这些舞蹈都是金曲奖的得主，或是全国的原民舞10大10年这个霸主台东高商的这个原舞团特别来演出，所以我们的原住民之夜嘛非常非常的精彩，一次让大家可以认识台湾原住民非常精彩的音乐。跟舞蹈的表演，10月初3是咱的义政之夜，台南是义政之乡，咱的宗教文化上济，咱的顶头啦，不管是人西啦、北家将官将所等等，咱的顶头会当讲是非常的丰富，所以咱10月3号这天叫义政之夜，咱所有的义政过去庙口表演，咱这届重新去做编排，咱邀请到这个世运会。这个舞蹈的这个编辑这专家
来啊，咱的义政重新做一个编辑，把它引到我们的舞台上来表演。所以从咱庙口看的这个顶头表演，完全是无同款，所以也精彩度绝对是让大家眼睛为之一亮。因为咱的顶头去到法国啦，去到意大利啦，会当讲拢得到非常大的肯定甲掌声就对啦吼。所以嘛要透过咱的义政之夜，互大家来了解讲，台湾的义政文化之美就对啦吼。第四天会当讲是非常精彩，是咱的杂技之夜。咱邀请到咱的国家代表队台湾杂技团，要来做表演。所以过去大家应该有印象讲，伊踏足管在那边做倒立啊，做一些杂耍的表演。那这一次不仅是有这些，而且搭配现代的灯光科技的一些变化，所以让我们的杂技更有看头所以我想4天的表演，每一天都有不同的主题，都非常非常的精彩。这个活动以前可能电视顶管其中看一点表演，但是因为现在的那个电视的这个节目内容，五花八门有时候像这一方面好像就变成少了所以咱的民众尤其是有一寡这爸爸妈妈咱以前可能捌印象当中捌看过你头先在讲杂耍，像那个盘子叠得很高的也有。那这个时候呢，我们透过咱的这个活动大概在这个时候在看，又不用钱，又不用花钱当看得赏心悦目的这个内容。那么我请到咱局长来讲咱这个南影国际民俗艺术节我们当然已经那么多年来，那当初这个艺术节的这个动机是怎么来的？是南影国际民俗艺术节是一度大概1996年开始办理那时阵就是讲这个文化部一阵叫文建会，非常鼓励各地方政府自己办小型的所谓的国际展演活动因为咱台南那时阵就是义政之乡，就是讲有足侪这种传统民俗的这个表演，所以咱迄阵就是以家做主题希望讲唔但互咱的民众看到咱阿弟非常精彩的传统民俗的表演，嘛互国外传统民俗的表演会当来到台湾，大家会当做一个文化交流。所以咱迄时阵原台南县有参加到这个全世界传统艺术的一个协会大家互相交流，所以开始邀请国外这个表演艺术团体来遮做演出因这个组织非常特殊的是讲我要去因的国家表演，机票费也得出迄个城市主办城市做落地接待，所以咱迄阵的台南县就是安尼开始，从1996年开始办理，到今已经有50几个国家的这个传统民俗的表演团体来到咱台南来做演出县市合并了，拄赖市长也是讲黄伟哲市长，大家拢非常支持，所以咱就继续县市合并了，扩大办理。所以今会当讲是参与的民众愈来愈多，参与的国家也愈来愈多。是。那么拄则咱讲的，这是2020南影国际民俗艺术节，然后咱今年着重伫咱台湾本土的一寡表演活动那么因为疫情的关系啦地区一寡可能国外的这个团体无法度入来但是咱嘛是小想透过咱台湾可以彰显咱台湾各种不同的这个文化咱的特色出来那么今年这个10月份讲到10月份咱今年特别欢喜就是讲咱的国庆烟火要伫咱台南家来释放啦我咧想民众甲我相想大家拢非常的期待这个国庆烟火伫咱台南那么咱要讲这段的进程呢，咱先来看一个影带听看咱市长要甲咱讲什么。目标就是全心全力办好这次的国庆烟火的活动，也希望说一方面贵宾进出动线都能维持好，另外一方面市民能够玩得开心，玩得尽兴能够做好，一方面庆祝国家的生日，一方面也是这个有一个开心的假期能够过。那所以不管是节目设计、交通动线，甚至于这个摊位其实都要维系好。那我特别再讲一下那个摊位的部分。第一个480是一个原则性的规范你们在合约议约的时候要弄清楚将来可能会再多一些。另外一个所谓的公益摊位，5%的公益摊位是不收场地租金，但是他要收清洁费。
一定要收清洁费，不是说它免费的，它就可以随便乱丢东西。我们要从垃圾减量，但是也要约束这个商家。第三个，可能有必要的话，就是说我们警察局的部分，希望说能够在这个停车空间或是行人密集的地方，甚至摊贩区，都有加强这个警察同仁的巡逻，务必维持这个会场周边的这些摊位，或者说人潮聚集的地方，维持一个好的安全的环境，避免产生窃盗、产生纠纷、产生斗殴，等等的这个情形，那一定要立足，不能够因为一个很快乐的这个国庆烟火，就反而这个造成一些乐极生悲的不好的事件。好，希望说快快乐乐的开始，快快乐乐的这个结束这个活动。听到这个2020的这个国庆烟火要伫咱台南，我咧想呢，有做着乡亲即摆已经开始咧选啊，选看迄天呢要徛在什么角度去欣赏咱的这个烟火啦因为大家拢都期待哇，每一次看到国庆烟火，咱拢是伫电视顶观看到，很难家己亲眼这样肉眼直接可以看到这个烟火，所以大家拢都期待那么讲到这个国庆烟火即个伫咱台南是不是请局长甲咱做一个介绍好不好？是这个国庆烟火，当台南会当讲是台南人期待非常久啊。因为咱的国庆烟火要唔捌来过台南来释放过，所以这是第一次所以咱的台南市民大家拢非常的兴奋啦非常期待10月10号迄天所以大家会当看到讲这个咱这个国庆烟火在台南的这个海报啦、视觉，其实已经拢出来安尼所以非常热热安尼。有的人讲，咱今年台南来做主办这个国庆烟火，到底咱的特色像啥物人？像其他县市咧办的时阵，有啥物无共款？我相信咱台南咧办，咱是文化古都，所以咱咧办的想法绝对像其他县市是无共款的。包括讲释放的地点也非常无共款，非常无共款。咱这个释放的地点，是选定于咱的安平的旧渔港，是拄主持人有讲以这个渔光岛这个所在安尼渔光岛这个所在安所以紧邻咱的这个安平港，所以大家知影讲烟火场水是最能够相得益彰会当讲放起来会当特别水咱这届人拢一个主舞台，但是咱这届有一个主舞台，有3个副舞台，咱的主舞台是咱的这个恋爱广场恋爱广场，这距离释放点大概只有600公尺，非常近所以而且看绝对是非常有临场感的对。另外，咱有3个副场地，一个副场地是咱这个台湾船文化园区，是林默娘公园咱而且有一个副场地。那另外一个副场地是咱的关系平台，假日关系平台人有足多所以关系平台离咱的释放点嘛是非常近所以这关系平台嘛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副场地。另外是咱的这个龙岗，是四昆山这个所在咱嘛是咱另外一个副场地这个所在虽然有较远一丝啦，有较远一丝，不过完全是零障碍，而是讲它的穿透度非常好，所以虽然有较远，但是它的视角是非常好的。所以咱这个是有一个主舞台，3个副舞台，会当讲是有史以来国庆烟火当中最特别的一种设计。嘛希望讲咱的民众大家来看烟火的时阵，会当从不同的视角看到最漂亮的国庆烟火。那么咱当然是要看迄个烟火嘛但是咱既然佫有遮侪舞台有主舞台又有副舞台，一定有足精彩的这个内容的表演，是不是嘛？甲咱稍微透露一些。是当然有舞台，有表演节目咱的表演节目绝对是有足精彩所以首先我先介绍一下，就是讲咱这届的国庆的这个主视觉这国庆的主视觉大家看到就好像我们那个音频器小讲。有的声音大声较尖锐，又较悬有的较细声又较低安尼所以它是一个高低起伏其实象征的是
台湾是一个注重多元声音的一个国家，所以今年的 slogan 叫民主台湾，自信前行。所以这是这个咱的一个筹委会因定来的一个主视觉跟标题。讲到舞台，我都有讲到，咱有一个主舞台，3个副舞台。这是咱的主舞台特别，今年的特别设计，是一个双十国庆的一个视觉意象。整个未来都是一个 LED 的这个装置安尼而对了哈。这个舞台长度总共有70公尺，可以说是历年来当恭喜最大的一个主舞台。那有这么大的舞台，当然要有最精彩的表演节目了哈。咱这次的表演节目有啥物？咱从4点半开始，咱有非常精彩的表演。咱邀请到咱进台南嘛好，台湾然后非常有知名度的这个石鼓来做开场的演出。那今年石鼓集乐团也刚好是20年，哇，那好快，20档所以因曾经入围葛莱美奖，所以咱就邀请咱在地的团队先来开场，为我们国家的生日，所以已经是国际性的表演。对的，那石鼓表演完之后，接续的是明华园。明华园我想不用介绍，大家拢知大家不管是咱的这个长辈也好，还是少年家也好，最近对明华园大家拢非常非常喜爱，所以明华园也会用我们传统戏曲的方式来为我们国家来祝贺。第三个是啥？咱来考虑到咱的小朋友，所以咱请纸风车特别来做后续的演出而对了哈。纸风车实在是老少咸宜，亲子最喜欢的，所以第3场是由纸风车来做演出呢。所以大家看我头前从4点半到7点半的表演，当讲我们涵盖了所有不同年龄层喜欢的表演节目，要让大家共同在国庆的这个时间点，大家共同来同乐。那么我们国庆烟火的释放是从8点到8点半，总共有30分钟的一个演出。今年释放的这些烟火数量超过15000发了哈，也是这几年来最多的一次。所以相对我相信这个烟火一定很精彩。那8点半烟火释放之后，我们还有安排了年轻朋友喜欢的一些时下大家最受欢迎的这些时下的这些艺人，会来表演到10点。所以接力赛一直接力，一直到10点精彩不断。所以我相信今年的国庆烟火在台南应该是最精彩的。是，我在想呢，咱期待已久就是咱的这个国庆烟火总算要当咱台南来释放咱民众大家拢足欢喜的，而且伊个会当带动咱台南市的这个观光咱台南市主要这个景点那么除了讲咱国际烟火伫咱台南的这个渔光岛这来释放当然附近足侪这个景点是不是嘛？跟咱请局长跟咱分享一下。是，无对。咱知讲安平是咱台湾这个古迹密度非常高的一个所在，所以搭配我们的这个国庆烟火10月10号，所以咱的安平古堡也好，义在金城也好，台湾船文化园区也好，都会开放到晚上，跟大家一起在古迹欣赏最精彩的国庆烟火。所以我讲的一个主舞台，3个副舞台都是最佳的观赏烟火的地点之外，像我们的义在金城，离我们的释放点也非常的近，在我们即将400年的安平的这个所谓安平古堡，那大家可以在那边欣赏一场400年来最精彩的一个烟火秀。所以我想，在整个安平地区都是我们观赏国庆烟火最佳的一个地点。是。那么咱这个烟火是不是局长跟咱的乡亲来提醒一下，我们要注意些什么？是，我想国庆烟火会汇集很多的人我的警察局，我的这个交通局，我市府的团队，当讲都从各个面向，大家尽量的准备我相信我的交通局未来有机会要咱的听众朋友来报告讲，咱的接驳要安怎搭乘，咱停车要安怎停，有啥物的交通的工具方便大家上紧来到咱的国庆烟火。另外是讲咱国庆烟火因为是
从8点释放到8点半，不过8点半以后要有足侪精彩表演节目，大家不用急着走。我们的副舞台也都有舞台，也都有会很精彩的这些乐团的表演，也都一直表演到9点半。所以大家宴会看了，哇！这个时阵天气足凉的，以海边啊，风吹来足舒服的，大家会当多停留一段时间，欣赏到咱安平非常精彩的节目长这的风光啊咧。是，那么咱国庆烟火除了讲烟火漂亮咱主舞台、副舞台都有很多的这个表演而且一起接力赛了就是一个一个节目这样子接力下来那么咱台南市伫这10月份内底就是我们的国庆烟火还有咱的这个南影国际民俗艺术节这么丰富的一个内容嘛是接力呢就是前面是南影国际民俗艺术节有4天嘛接下来就是咱的国庆烟3天，那么接下来就是我们的这个国庆烟火，也是这样子一个系列，这样子这样子接力下来我在想咱局长当然这边会很辛苦啦那么最后咱局长跟各位上会跟亲朋来讲，我想这是非常难得的一年啦。今年非常特殊的一档，有疫情的问题，但是台湾疫情控制得很好。那国庆烟火2020。爱你，爱你，爱我们自己，也爱我们的家乡，更爱我们的国家。国庆烟火在台南，我想这是非常难得的一次机会，所以而家特别邀请咱全国的好朋友，大家共同来到台南，参与这次以台南的这个国庆烟火。是，最后是不是代表咱市长跟咱乡亲朋友嘛讲几句话？是因为市长对这个活动非常关心，都争取争取到办理这个过程，市府已经开掉足侪会所以我想大家共同来参与是对咱台南市政府这些同事大家投入上大的这个鼓励啦所以这次足侪精彩的表演节目，这个团队大家也拢特别播出时间来到台南参与这次的国庆烟火的表演，所以我想这是非常难得的一个机会特别再一次邀请大家做伙来参与。是，那么咱2020南影国际民俗艺术节咱今年要着重在本土的这个表演咱台湾文化的这个表演另外就是咱国庆烟火这一次在台南是咱所有的这个台南的乡亲朋友大家引颈期盼期盼这么多年，终审有一天在咱台南市来释放咱国庆烟火大家拢希望讲在那迄天当中呢，看到遮尔那水的这个烟火而且个当看到咱一连串10月份遮尔那丰富的这个表演，今日感谢咱文化局长、咱叶哲山叶局长来甲咱的乡亲朋友来做这个介绍咱嘛感谢咱乡亲朋友你的这个收看，咱台南向前行，我们下次见我是婉婉，拜拜。